今天给大家揭秘一下大型舞台魔术大变活人是怎么做到的。首先请一位美女助手，一位魔术师，魔术师自己先进到盒子里面去。好，这个时候还有很多空间，我们再放一位美女助手进去。接下来就是让外面的助手把盒子给关上，然后助手再拿了一块布，把红布盖上去，再念句咒语，麻利麻利哄变。这个时候只要再打开盒子，魔术师和美女助手都消失了，无影无踪。但神奇的是，把盒子再盖上去，用刚才的红布再披上去，念句咒语，麻利麻利哄回来，魔术师和美女又重新出现了。这到底是怎么做到的？现在马上给大家揭秘一下。我们看一下，这个魔术师是真的魔术师，这个道具它是有问题的。咱们看一下，关起来，底部有个开关，推右边，左边，盒子内部有个夹层，看到没有？把夹层打开，魔术师进去之后，好，关上，把机关推到右边去，再打开，魔术师就会消失了。机关推到右边，魔术师又出现了。那么看到这里，你看明白大变活人到底是怎么变了吗？